新年快要到了哈，那我现在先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台湾的台北市长出访欧洲，祝大家中国的新年佳节愉快。柯文哲来到土耳其这一站慈济难民义诊中心，让他有感而发。中文有一句话叫“山不转路转路不转人转人不转心转”。看着叙利亚难民，柯文哲忍不住分享新之牌句，不止这一句，还忍不住说起故事。有一次洛杉矶大选点名了，然后警察放多久，没有人干什么。很多那个上面都台湾也有好几家那台湾店都没有。回忆起20年前远赴美国洛杉矶，巧遇大停电，非裔美人抢商店，台湾移民却安然无恙，什么原因？谜底揭晓。现在3年之计，有在那纠结过年，所以现在抢的时候，要顾台湾的所以这个有时候帮助别人，其实帮助自己。虽然听起来喉咙有状况，柯文哲言谈之间都是哲理，不过明明是心灵鸡汤时间，非裔美人抢商店，脱口而出是黑人，也让人捏把冷汗，政治不正确。不过这句帮助别人就是帮助自己，对照柯文哲在政坛面临蓝绿夹杀，有的不只是哲理，恐怕也让他不生唏嘘。3选黄道峰、庄慧琪台报道。